好，看到立法院日前函送行政院的政党及其附随组织不当取得财产处理条例，还有呢卫星广播电视法、立法院组织法修正案。那么这个部分呢，在这个行政长卓荣泰表示不附属党产条例、卫广法、组织法，内容背离宪法原则，甚至无视既有司法判决，为特定个案来量身打造。好，这3部的这个法律的修法内容，现在呢，都是不附属的。那么决定是要来捍卫宪法民主原则跟权力分立原则，但是呢，在这个部分，国民党团的书记长林佩祥就说了，你今天可以因为不附属、不同意，明天是不是不喜欢、不执行等等，对我们的宪政秩序实际上造成严重伤害，所以呼吁行政院要悬崖勒马。那么在这个长远的一个伤害，他也来向行政院来喊话了。那么同时呢，立委翁小玲也说，如果要这么做的话，那你干脆就宣布戒严吧。现在呢，根本是没什么两样。以及在民众党团的总召陈清龙，他就说了，立法院3读通过的法律，赖清德总统、卓荣泰院长不高兴就不公布、不附属。那么这么大的行政权，不仅架空了立法权，还取代了司法权。台湾引以为傲的民主政治，现在一点一滴被毁宪乱政的独裁者侵蚀，民意一定会给予最严正的一个反扑你可以看到，立法院日前呢，就来函送了政院卫广法、立院组织法、不当党产条例3法的修正案。那现在政院说违宪，宣布不附属，也遭到在野狂轰。政院没有权利判定为不违宪、不附属，完全就是开民主倒车，也罔顾了总统跟在野党善意，呼吁不要让台湾走回恶斗的老路。立院之前3读通过被视为中天条款的卫广法等3法修法，卫广法明定新闻台换照申请原则上应准予通过。行政诉讼终结之前，原频道可以继续营运。党产条例修法则将救国团排除在不当党产条例适用范围之外，同时修正立院组织法，明定立法院应每年以公务预算编列助理费等。但是行政院说这3项修法严重违宪，无视既有司法判决，为特定个案量身打造，还推翻大法官释宪结果，宣布都不附属。违宪不是行政院长可以讲话的啦，行政院长没有这个权利啦。行政院要对立法院负责，那就是依法行政。宪法有规定，让你可以就计提出复议不附属的方式，这就完全大开民主的倒车。这样子，你不就是完全凌驾立法院吗？在野狂轰政院才是违宪，还根本把立法院当成自助餐。我们通过的法案，它选择性的，像吃自助餐一样我不喜欢我就不附属，哪里有这样子？这样子的话，立完可以废掉的了。已经通过的法案你不去执行，这不叫违宪。什么叫做违宪？民进党他们是想要来修理在野党，修理不听话的这些电视台。更有人点出，总统好不容易在新春邀集5院院长查叙，还愿意到立法院国情报告，在野党也让政院版军购复委，好不容易建立的好氛围，如今政院若又喊不附属，会不会又让台湾走回朝野恶斗的老路？口口声声讲要化，但实际上行政院马上3个法案不附属，朝野对立的加深，或者是破坏宪政体制，行政院要负完全的责任。总统府都已经递出橄榄枝，立法院都已经低下身来了，行政院还是依然这样子一意孤行的话，朝野恶斗，我想只会继续而已。在野喊话朝野和解、社会和谐，当双方都已递出橄榄枝，能不能化解内耗僵局，就看政院也能接住这份善意。这都是请真采访报道。好，要来看到，为了赶在明天跟行政院版本一同复委，国民党立院党团就来预计要提出党版的军购特别条例草案。那国民党高层就说了，除了支持现在已经获得在这个发价书，就是这个党中央3500亿的对美军购，未来美方再提出的新发价书的军售，同时也同意另列新条例来处理。但是呢，在这个部分，还有呢有不同的声音，像是呢在这个战斗蓝的8100亿以及朱系的900亿。那在这个部分3个版本间会拍板，党内高层就说了，如果美方不同意卖立院编的预算或是通过特别条例，也是一个笑话。是因为没办法执行吗？那么现在就传出说蓝营的部分因为自提军购特别条例金额敲不拢，不过今天呢也会来确认版本。同时淡大国际事务学院的院长包正豪说，政院的做法让我在上政治学的时候真的是很为难，如何解释这个附属权
权，哈，这个就是刚刚提到，针对这个包含了是有这个不同意不附属，这是卓荣泰昨天来表示的部分。那么要如何解决附属权？这个老师就说很为难呐，从国会主权或是分权制衡都没有办法，球形理论再卸等真的很急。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现在传出包含了是在这个军购的部分，有一些不同声音，但是现在国民党就说了，会来这个赶快。立委赖士葆就喊话，可以先通过4年的版本，有力朝野聚焦。战斗蓝的召集人周康献策通过8100亿，但是冻结4600亿。那等到拿到发价书再来放行。那么在这个预购草案，现在呢就会来这个看到来做个沟通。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首场难关就是这个国民党的党主席郑丽文。因为呢，现在大家都还非常关注，那在美方的军购案，国民党的部分呢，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态度呢？还有，自从美国高度介入之后，国防预算审查就变调了，出现了不同的版本声音，外界解读分成了是由党内亲中派、亲美派的对决，预算审查走向造成舆论影响，也可能会牵动年底9月的选举，进而影响到2028。所以在这个部分，好，今天就要来拍板。那么国民党团呢，就敲定了军购版本是3500亿加 N， 要分阶段来推动军购。那根据了解沟通之后，蓝营跟美方已经也达成了一个默契，只要美国的国会通过，并且公布后续的军售案，那立刻就会从宽从速，再以特别条例来进行处理。民进党1.25兆军购，哀鸿是开空白支票给美国，因为要买啥都不知道。国民党版军购特别条例预计5号正式提出。我们这次所提出来3500亿加 N 的方案，3500亿是第一阶段，未来只要我们符合美国对台军售程序，有正式报价书，会立即启动第2阶段的采购。但国民党这回有3个不同版本，包含党中央提的3500亿加 N， 必须符合3大要件。每一项的军购都必须依据国防部的10年兵力规划案、5年的兵力整建案所提出来的台海作战需求，完成建案程序，必须获得美国政府正式发出的发价书。国民党立委徐巧芯提出8100亿版本，主张要全部用于对美军购，而朱立伦子弟兵林涛则提出9000亿版本，对美军购6000亿，包含已获美方批复的3000亿海马式系统、标枪飞弹等等，另外3000亿则是国内委制。本党跟本党的党团当然一定会充分的沟通，有一致的原则、方向跟态度。各界炸锅痛骂，一个党提3个版本实在太荒谬，难道每个人都能对党中央指手画脚，是在搞内讧吗？国民党自己若不团结，要给美国人8100亿跟9000亿，是真的要开空白支票给美国吗？让全国老百姓看国民党的笑话，一个党居然连一个协调出一种版本都没有办法协调出来。国民党到现在所提的这3个版本里面，没有看到他们所要购买的品项，只有金额而已。国民党是在交保护费还是在军购？那是不是跟民进党一样，纯粹只是填一张空白的支票，由美国的军火商在上面填上他所要卖给我们的项目？国民党这次比以往更糟糕。党内大家要团结一致，不要再让人家看笑话。买什么武器通通不知道，军购若想轻易起跳，就怕台湾只是沦为美国人的 ATM。记者张正明、蔡宣推报道。台北市长蒋万日前公布了育儿减少工时的示范计划，结果遭到劳动部长洪申翰质疑说没有做好配套措施，恐怕会沦为象征的示范计划。蒋万市长就说了，计划保留了后续扩大挹注经费弹性，目前已经有超过30家的企业来申请参与。而针对国民党呢，在立院党团讨论之后，也会在今天正式提出国民党版本的军购案。蒋万市长强调，后置国防实力会全力支持，也相信党团会有充分的讨论，做出决策。我一直强调，后置国防实力这是必要的，而且会全力支持，同时也支持必要且合理的军购。我知道今天国民党立法院党团要召开党团大会，所以我希望也相信党团会有充分的讨论，坦诚的交换意见，做出决策。市长，这个育儿政策，洪申翰就说，如果这个配套措施没做的话，可能会变成象征性示范。台北市政府我们提出的计划就是示范性质，鼓励企业参与，所以也保留了后续我们扩大挹注经费的弹性。所以3月1号开始到目前大概4天左右，就已经有超过30家的企业表达意愿，而且报名参与这项计划。所以持续打造育儿友善的环境，这是我们的责任，我们会持续努力。当然，这也是中央和地方共同努力的目标。我们也希望在示范过程有好的建议，都可以参与讨论。
大家好，我是主播周玉琴。很多的朋友告诉我们，选择原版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添加有羽衣甘蓝，健康再加分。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们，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一款晚安加强版，绝对是更有感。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而且要记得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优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基础版、晚安加强版，新包装改版，内容不变，抽取更方便。要吃就吃最好的。